嗨，各位听众朋友们，大家好！你 Talk Talk， 我是婷恩，你可以上 FB 搜寻 Just Talk 教土课。我们今天的节目是幸福聊天室，再度请到我们幸福专业的婚礼主持人 Erica 来到我们节目现场。Erica， 跟我们大家 Hello，大家好，Hello 婷恩。对，今天呢，我们要延续我们之前的话题，因为上一次我们是问 Erica 说，如果今天啊有一些年轻人啊，或是你真的有这个想法，想要踏入这个产业，你需要具备的一些能力啊，或是人格特质嘛？对，没错。对，那也欢迎大家一起来投入幸福产业。如果你想要成为主持人，现在很多课程，像 Erica 她自己也有开课程哦，去训练或是教一些专业的知识，是，对不对？没错。或是你像 Erica 之前有提说，如果你真的也想参与这一行，你也可以去饭店配合，就是他会场次非常多。对，也是可以，就是转，如果是年轻人的话啦，转换个跑道，如果你是对婚礼有兴趣的话，可以试试看。对，可以试试看，没有什么不行。对啊，试试看。那我们今天要聊的就是更深入就是在这一行中会遇到的一些有趣的事情啊。那我们首先请 Erica 来跟我们分享，说你印象最深刻，比如说最感动啊，你所筹备的婚宴、婚礼中，对你所遇到最印象深刻的一些婚礼的状况。我觉得这题啊，几乎是必考题，就是大家遇到我之后会说，对。但是你们知道，就是300多场，真的是不是忘记，是讲不完。对，你要让我选出一场，就是对，你问建筑师说，哎，你觉得你心目中300多个建案，你觉得哪一个最满意啊？这我觉得不一样，通通都很满意。对，就是有些会是感动的部分，有些会是温馨的，有些是欢乐的，有些是快，就是开心的。那你自己比较喜欢哪一种类型？哦，我每次呢都是看到，只要是跟谢亲恩，就是跟父母亲，属于容易哭点滴的吗？我超容易哭点滴的，交手到现在还在哭。对，交手就是新郎把新郎先进来，爸爸将女儿带进来之后，大家应该常常看到爸爸会将女儿的手交给新郎这件事情。这件事情常常看到，而且像我应该。至少也有看一半以上，那至少看了200场，到现在还要哭啦，到现在还是觉得很感人，很感动。有些人那时候他们的情感交流，我相信就是旁边的人都感受得到。对，對啊、当下可是有时候不用太多的言语耶，没错，有时候不讲话，当时看到那个画面就会觉得很感人了。你看到爸爸的脸，就觉得天哪、啊！有时候爸爸真的很抢戏，爸爸那个快哭，就是爸爸送女儿出嫁那种气氛，他那种。想祝福他，但是又有点不舍的那种情感，啊、真的蛮是蛮有到位的。对，大家想要、就是、为父才知道的。对，大家想要营造哭点这一个桥段，绝对不能省啊！对，很多新娘都会说。我怕我会哭，然后我就说，大家不是就是在等这一块吗、啊？等这一个时刻，真的。那我想要分享一个，就是当然很多个，其中有一个是我觉得印象很深刻的，也让我为什么印象很深刻呢？那一次呢，就是新人很用心。那这一对新人大概讲述一下，他们呢认识了十几年，从国中就认识哦，可是没有交往。一直是很好的朋友，就可能有一点点好感，但是一直是好朋友，有缘分哦。对，有缘还没有份的意思，这一直到了，到他们结婚那时候已经30几岁了哦。所以你知道他们是认识十几年了，快20年。对，然后到后来才觉得啊，好像不行，如果真的再等下去，这个女孩子就会被跑，真的会被抢走、被取走。那男生还蛮有那个，还他就是忽然间觉悟了，对他。看了一部电影之后觉悟，哇塞，什么电影啊？那是什么？对对，忽然间忘记。但是他们就说他们就是，他们就是像李大人跟那个，我可能不会爱你的桥段，是不是？对，就很像。所以他们那一次呢，婚礼就非常的用心，有3次进场。那第二次进场的时候啊，新人就想说，那个新郎穿上青蛙王子的服装，那他就想说进场之后。然后到中间，只让大家拍完照之后脱掉。然后他想要营造的是青蛙变王子，就是本来从好朋友变成正宫的感觉，就是想要营造这样的感觉。那这个桥段的话，因为其实像穿玩偶装这件事情会让宾客印象深刻，但是也没有太多场会这样子做，就是有些新人会想要让新人，有些要人家愿意呀，对对对对，所以新郎要愿意，对，并不是每一组客人都有办法这么做，对。然后这组客人他们就是非常
的用心，他们安排了很多很多的桥段，然后他们就想要营造这样子进场之后关灯然后脱掉就变王子了的感觉。但是我一开我到那边的时候啊，一到那边他们就是他们的应该说亲友，好像是哥哥，忘记是谁的哥哥了，就马上偷偷的到我旁边说，哎，是今天的主持人吗？艾瑞卡这边哦，是我们家人家族的人要给他的一个祝福。然后你们知道是什么吗？是每一个人都有一支荧光棒。他们从大陆带回来，而且不是那种折的那种荧光棒哦，是真的可以就是开关有电池的那种，然后可以有三段变的那种。然后我说，哎，这个是要干嘛呢？他就说他希望他们进来的时候全部登岸，然后他们全部的人拿出这个荧光棒给新人惊喜。然后我就想说，哇，这真的是很用心，很用心，对他们的家人非常的用心，新人也很用心，因为他们也是想要就是关灯，然后对脱掉之后给大家惊喜，对，我就觉得哇，这两就是这样的情感交流真的是太棒了。那好，我就在他们去换装的时候，还支开新郎跟新娘的时候，然后把那个荧光棒发下去，我就跟大家说，好，大家一会呢，大家关灯之后呢，我会请大家把荧光棒拿出来，让新人给大家一点惊喜，这样子。然后结果他们就是穿着玩偶装进场啊，穿玩偶装进场的时候，全部宾客也吓到，因为他们觉得哇，这是一个惊喜的桥段，特别了，对，很特别。然后来拍拍照，然后就关灯。关灯之后，新郎就想说：“好，我要来变身。”他也没有想说大家会给他惊喜。结果他一变完身，变身就哇，荧光闪闪，全场亮。为什么我会印象这么清楚？就是请大家就是可以想一下那个画面，对，画面就是像变王子之后旁边有哇那么多的萤火虫在飞，就是像去那个演唱会有没有？演唱会大家拿起棒子的那种感动，是全场亮的感动。所以在那当下，我真的是看到那一整片的荧光棒，到现在我都印象深刻。哦，那个画面留在心中。那个是好，就我觉得那个就是全部的亲朋好友给新人的祝福，真的透过那个光线出来，对，所以那个画面就是这一场印象非常的深，非常深刻。对，是的。所以你如果想要就是营造一个印象很深刻的婚礼，其实不只是你的设计，其实有时候这种突然来的 surprise 真的也会让人特别的感动，对，留下很深刻的印象。但是如果你想让你的婚礼呢有一些特别的印象深刻的话，当然是可以有很多不一样的方式啊。例如说刚刚说的，你穿玩偶装进场，大家就哇吓到；或者你跳个舞进场，大家就会说哇，今天的节目好精彩哦，跳舞表演啊，对，会有可以设计一些不一样的桥段。对，所以其实有时候要找那个专业的婚礼的企划，像 Erica 她不只是主持人，她也是很专业的婚礼企划，那她能够提供给新人的 idea 就是比较多。没错没错，就是他们都会有时候一来说，我没有想法，跟我谈完之后，都这样没结过婚呐、啊？对呀、啊，因为大家都是就是，不知道哎、欸，不知道，希望你给点建议，对不对？然后通常跟我讲完之后，就说哇，好安心了，回去不会做噩梦了。对，我之前有新娘是跟我讨论之前呢、啊，她就在梦中说她忘了自己当天忘了刮一毛，然后我就想说，你看得出来这新娘压力有多大了吧？新娘，对，真的跟我谈完之后，她就说我回去应该不会再梦到这种梦了。真的，我觉得就是花钱买专业跟安心。没错，那 Erica 你在就是在筹备婚礼，你跟新人在筹备婚礼不是要很多的沟通吗？是在这中间你们遇到过就是新人直接翻脸说啊不结了之类，或者这种状况吗？哦，不结了这件事情是没有，他们回去有没有讲我是不知道啦，但是没有在我面前直接下车就对，不要来追我、啊、这样之类的，我要出门夺门而出，对，好可怕、啊、这样怎么办？然后我是有遇到，有时候会你会感受得到两个人的情绪越来越紧绷，对，紧绷，两个人就是坚持不下。那时候我觉得我们就也不需要讲太多话，因为我觉得每一组的客人他们彼此在协调的他们有他们的方式不一样，有时候我们多插嘴反而是一种不好。对，那我要讲另外一种，就是你有时候你看得出来他们是可以插嘴的，那就可以插。像我要说的这组客人，他们非常的可爱，他们就是会斗嘴，会
呛来呛去的那种，那这种我就可以插嘴，因为新娘就说她想要在，因为他们是户外婚礼嘛，他们说她想要在户外婚礼进场之前，就是刚才说的很感动的那个桥段交手之前，要先请新郎闯关，是迎娶的闯关哦，是要闯三十分钟，整新郎闯三十分钟的那种，不是说三个节目就结束的。然后我就说，可以，我觉得如果说你们两个都能接受，因为通常户外仪式大家的感觉是想要比较温馨比较浪漫，但是如果你们两个人都能接受，就是把它变成比较搞笑比较有趣，如果你们两个都能接受当然 OK， 也可以，我觉得每一场婚礼都是每一组新人自己的想法的特色，对对 对， 對。那可是我就会给他一点建议，例如说我会说半小时太长，因为他没有想法，他想说我就是要闯关啊，但是我就会建议他说，因为他其实有一点点像是表演性质，所以三个节目就好，然后短，因为长辈在外面呢，长辈在外面旁边坐，他怎么能受得了说看你三十分钟，而且他只是看，他又不是参与，通常是伴郎伴娘在闯关嘛，所以有我们的专业建议是很重要的。他就除了说像我们要建议他可能就是时间拉短，然后要变成表演性质，他必须要有比较有道具，或者是有东西是让大家不用看的就可以参与，不用真的动，不用真的动，对，用看的，然后有一些画面，特殊的设计，活动上的设计。所以这真的是，如果你不知道他就会这样安排，那长辈在旁边可能就会看很久，中暑吧，我想真的。所以我觉得像Erica 这么专业的婚礼企划，像其实我自己个人认为啦，婚礼企划不只是要有很多经验，然后他能够提供新人很多安心的一些方案，其实察言观色真的很重要。像刚刚 Erica 讲说他跟新人在互动的时候，有些他们你看得出来他们情绪已经很紧绷了，会怎么样怎么样，那都是一种观察，你要能够观察到就是非常的大家的感觉是怎么样齁。对，那这个在这个过程中你要去察言观色，然后去了解说这对新人你能够讲什么不能讲什么，这都是一种训练。是，那如果说你们有各位要结婚的好朋友，或是想要成为这一行的好朋友，你都可以到 Erica 的粉丝团，你的粉丝团介绍一下。Hello， 所以我的粉丝团呢，我都会固定放上一些我主持过的每一场婚礼的记录啊，或者一些特别的事情。如果刚好有需要的话，可以去看看我的粉丝团是幸福 Erica 婚礼主持。对，可以大家去了解一下，你有什么样的婚礼的 idea 都可以来跟 Erica 相互的讨论一下哦。那我们今天也非常感谢 Erica 来到我们这边来当我们的特别来宾，跟我们分享这么多有关于幸福这个产业的故事。谢谢 Erica， 谢谢婷安，拜拜，大家拜拜喽，拜拜。